大家好，今天用花菜来做一道美食。首先把买回来的花菜切成小朵，切好的花菜给它放入清水中，加入一些淀粉，再加入3勺盐，然后清洗干净浸泡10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花菜上残留的农药和虫卵。下面我们来准备一下